八百里，曾是关外富饶地。一朝书桓平困期，无言瘴气渺壤际。无父无君无法纪，为非作歹有天比。修得大圣见佛力，邪风一时也惊奇。哪知不测其祸其旦夕，那黄毛年初再回击。平凡不是好得意，不幸后事却成谜。小施主来此的目的，老衲多少猜到几许。心急吃不着热面皮，暂且助你一臂之力。小心上路，再落得一身窟窿，可没人救。哈哈哈哈。你说的这些个苦楚，做爹的怎会不知？可大王一日不出苦境，你我就得再熬一日，熬住了才有活命。前些天，小子们又去探了道场，气味比往前更臭。那满地的骨头渣子，不像人，不像牛羊，却跟咱们一般大小。这天杀的毛团，日后大王知道了，定饶不了他。小声小声，你这瓜皮，复兴大事还得从长计议。只可怜你那兄弟。什么味道？居然是只两脚羊，这鬼地方也有鲜肉送上门。普天之下，父子君臣纲纪，伦常规矩天理。哪个说了才算，哪个放任不管。杀子之仇，不共戴天。你竟没了，到你立功赎罪的时候了。孽畜，是那猴子，我是你。妈了个巴子，咋又这么迟啊？东西放下，赶紧回去下崽儿。
下回再说迟了。刚够了大王练功的进度，老子亲自把你的傻儿子洗干净，送下去。那老瓜送没来，你这拐子脸的小和尚哪儿冒出来的？九天即时全无力，大手天蓬遭虎欺。枪刀剑剑慌不必，时候是你不是你。小施主筋骨清奇，正响应着铜头铁臂。且慢走，且慢走，再走怕你也无头。甭急，甭急。哎呀，好灵，好灵啊！亏得我一直存着，算是找着正主了。有圣就有道，有高山就有深渊，有天地悬殊就有腥风血雨。我逃不掉，你也逃不掉。孽徒啊孽徒，你偷二郎心法，我大圣根器，还有师傅的脑袋，就为在这黄风谷底一时快活。阿弥陀佛，小施主，老衲乃是小须弥山之主，法号灵吉，也是这鼠妖的看管之人。大圣陨后，六根不灭，散落到了世间。这贼鼠私下寻得其中一根，因自身修为有限，难以炼化，于是生了歹心。我不慎中了他暗算，连头颅也被他一并割去，做了存放根器、修炼邪法的容器，连带黄风岭再次生灵涂炭，我之罪也。此番重回大道，全赖施主智勇无双，这世上应只有施主一人有资格保全此物。来吧，替我收好它。你风沙里走了这一遭，可曾寻到天尽头的古国？
又可曾撞上虎肠坠崖、石头打架？只怕你聋了耳又乱了心，越是贪图完满，越是搜不干净。鼠与虎都一样，没天命又不认命。小猴子，你听，那风里传来的都是求而不得的声音。